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Red， 欢迎来到 Say Mac。我们将借由这次影片，介绍有关如何在 Mail 中改变收到信件时的声音。首先，在画面上方的 Mail 中，点选偏好设定，选择一般，接着选取新进邮件的提示声。然后你会看到选单内有许多的音源可以选取，接着再从中选取你所要用的音源即可。想了解更多丰富的内容，欢迎造访 Say Mac。